Hello，俺来了。俺今天拉的是一车花苗，趁装车的功夫，俺把衣服、鞋子洗洗。这一家不够车，老板让去另一家装。走，带你们看看俺装车路上的风景。到第二个装货的房里，这老板人挺好，给买了盒饭。这盒饭看着还不赖哩，俺先尝尝味，不错，不错，味道还挺好呢。货装好了，路上等着装货的车子还挺多。这是俺花35块买的快乐，漂亮吧？好了，不说了，俺要赶路了。